今天呢，两台同病相怜的奔驰车，一个 ML350，一个 S350，同款 HZ 的发动机，出现了同样的异响。哎，你们看，好来，听到了吧？启动异响。好，再来看这个。奔驰车像这种恋人异响的毛病已经不是什么稀奇事了，故障代码也是报这个凸轮轴偏移。现在这个盖板起掉就很明显了，这个进气链轮损坏，这么大的间隙，排气链轮正常间隙是这种有张力。更换这个链轮，我们需要把这个发电机拆除，因为链条张紧器在发电机后面。在拆发电机之前呢，我们需要把这个发电机这根供电线把它断开。断开以后呢，把保险盒这个盖子盖上，以防不小心又碰在一起产生短路。起轴盘的位置是40度对准这里。现在我们就松这个链轮螺丝，这个链轮螺丝的话，进气是正压，排气是反压。松这个凸轮轴螺丝的时候呢，我们可以找一个这个 T50的公鸡，这个凸轮轴后面的话有个堵头，用 T50的公鸡直接锁住就可以直接松了。松开这个链轮螺丝以后，就可以取下这个张紧器，取下张紧器，然后取下这个信号盘。信号盘的话 ，AR 右边排气 ，ER 右边进气。左边的话也是一样的 ，EL、AL。这个进气链轮的话，这个点朝上，这个点的话对准缸盖平行，这边这个点对准排气凸轮轴，它这里有两个钢印，有点看不清，我手工打了一个，那就是这种激光打的钢印，这个点钢印朝上，排气凸轮，这里有两个钢印的话是对准缸盖平行。这个点的话，刚好对到了链条的一个有色链接，就不用打记号了。像另外一台这个有色链接，如果没有对上这个标记的话，就手动打一个。因为这个有色链接的话，可能要转好多圈才对得上这个位置。还有这个排气链轮，如果拆下来要继续使用的话，一定要找个定位销把它卡住。这个齿的话，它是内外分开的。然后取下这两个链板的定位销，找颗6雷螺丝上进去，直接就撬出来。拿下气门室盖。起掉链轮以后，这个链条的话，如果你怕掉下去的话，就找个杆挂起来。正常的话，掉下去拉起来它也不会跳齿的。然后新的链轮，这个点对准这个有色链接装上。然后这个轴的话，这里有个定位销，定位销装上。然后凸轮轴这个点对准链轮这个激光印。然后排气凸轮的话，一样的办法，外面点对好，直接对进去。然后信号盘的话，一样的，定位销对准。然后装到相对应的位置，然后这个顶链器的话是需要手工复位的，把这个防护套的话转到缺口的位置，然后取出里面这个锁片，把这个卡环按到最下面的位置，然后把它按进去，听到它的一声响声的话就卡住了。然后再装上这个锁片，这个锁片的话斜口朝上，不要装反了。放的时候把它放在这个靠上面的位置，放到下面的话会导致这个退不回去，张紧器打不开。然后再把这个防护套转到这个定位销的位置，锁好以后检查一下密封垫片，然后直接装上就可以了。螺丝紧完以后转动几圈，然后再把它转到记号上，看一下有没有都对准。确定标记都对上以后呢，装完把它转到305度。然后再看这4个凸轮轴位置传感器里面的编码，这4个编码的话都在这个孔的正中间，这个两边都是一样的。这个标记都对准的话，就证明这个没有问题。还有就是像这种的话，4个链轮一起更换的话，就可以不用拆气门室盖，直接就可以更换了。但是这个车的话，车主只选择更换了右边，所以左边这个链板的话，就那个定位销拔不出来，右边这个链条的话就比较紧，所以就不太好拆，把气门室盖拆了好搞一点。卡好以后呢，就把这个张紧器装上，然后反转，稍微一用力的话，你就会听见这个张紧器弹开的声音，然后就直接转就可以了，直接正转。
那个 S350的话装完搞好了，异响也排除了。但是拆这个 ML350的时候呢，发现这个链板的话，这些地方都全部老化了、断裂、掉块了。你看这些都掉了，掉到发动机里面去了。果然不出我所料，这个拆下来的 UD 壳，你看里面全部是这个链板老化了。碎在里面这个渣，幸好都是塑料块，不是金属块。如果有金属块的话，就直接可以先不下扩了。所以平时拆气门室盖镐的话，还是有一定的好处的。像这些链板的话，都轻松拿出来，都可以检查一下。像这个链板老化的话，它也不只是这个会老化，像其他的几个肯定也会老化的。这个呢，只是我们的一个维修方案，分享给那些有需要的人。像其他人的话，可能每个人的手法不一样嘛，这个维修方法可能也不一样。像这种链板老化这种问题，各位广大的同行是怎么处理的？这个？